打工仔贷款花10多万买这台合资车，结果变速箱严重异响，严重顿挫，发誓再不碰这个品牌。大家都认识这个品牌吧，也都知道这个车型吧。我同事啊，他买的这个车，结果呢，变速箱出现严重问题，低速行驶的时候，等红绿灯的时候，严重的顿挫，同时还严重的异响。气得他呀都不想开了。那大家有没有买过这个车的，或者也开过这个车的？有没有什么心得或者有什么意见啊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你们的车发没发现过这种情况啊？用车怎么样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或者是弹幕。他买车的时候啊，都是喜欢这个车才买的，结果一盆凉水就给你浇的呱呱的。他说呀，人家买的车呀是享受啊，开车是享受。自己开车呢却是遭罪，像个拖拉机，顿挫异响，想换个国产车开。我说啊，你这个一换车呀，肯定还得往里扔钱呐。我说实在不行啊，你就处理了，缓一缓啊，先别买，看好了再换吧，是不是？别着急。听我这么一说啊，他都上火了。我发现呢，我是真坏呀，是不是啊？其实啊，买车说话有时候也是看运气的。谁也不想碰到这样的车，是不是？但是谁碰到这样的车，谁都闹心。我跟你说，不用说别的，谁碰到谁闹心。大家伙看看这个车啊，看表面板板正正的啊，啥毛没有。谁知道一开起的时候啊，那顿挫感啊，异响严重。他这个车咋呢？干式双离合啊。我做视频的时候也经常说啊，这个双离合变速箱分干式的还有湿式的啊。要非得买呢，尽量买这个湿式的，干式的是绝对不能要的。如果有 AT 变速箱，但绝对不选这个双离合变速箱。大家一定要记住啊，这干式双离合怎么样？打脸了吧？但是无论你怎么喜欢啊，现实就是这么残酷。